在南方的草地上生长着一种根部与人参相似的植物，当地人叫它土人参，其实它就是雾水葛，又叫它水麻秧、糯米草，为前麻科植物雾水葛的带根全草。雾水葛全年均可采收，它的根系细小，主茎短，分枝较多。村里人遇到就会采挖一些回来，用水冲洗干净，去除多余的杂质，然后用刀切成小段，放在竹筛里晒干即可。